我爸爸最大的愿望就是我当新竹医院的院长，只是说，抱歉。辩论会上回应赖清德提问的农地争议，柯文哲开始咳嗽。他就是人生的际遇嘛，我就是没办法符合他的期望。回答时间从25秒开始，柯文哲频频咳嗽，提到父亲埋地用意，疑似哽咽语塞，直到最后4秒钟才说。不过这样的啊，不是买土地就不对了。答题时间随即归零，过程中2度瞄向前方倒数时间，争议问题在咳嗽中度过。刚好28号，陈柏惟上节目说了这个预言。如果不能回答，也可以轻谈，轻到自己跳过。对照30号柯文哲的临场表现，陈柏惟自嘲说自己是先知。台南市长黄伟哲在脸书关心柯文哲是否保暖衣物穿不够多，不然怎么谈农地，一路咳嗽到时间结束，讥讽他务实可批。我对他们家土地的问题，他也没有回答，他也流下眼泪，但我不会把这个说成是他为了他们家的土地流眼泪，所以我是希望柯主席也能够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。赖清德不愿多做解读，柯文哲回忆土地争议的咳不停，究竟是什么原因？如果说有不好的地方，就是在那个地方情绪失控啊。这1、2年我就发现一个问题，我打电话，我爸爸已经没有办法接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重听了，刹那之间太多种情绪了。你想要父母还是很亏欠，所以我们大家都在。事隔1天，柯文哲兄妹大谈亲子情，农地争议在辩论中因为咳嗽和哽咽少了20秒的解释时间。30分钟，沈时全台北采访。